牛骨髓来了，今天来个贵版本的啊。不敢手好使，哎，哎呀，这咋是黑的？哎哎哎！一转一挖就一条，嘿。哎呀，这个好啊，姐妹们！嗯，反正你们说假的，我把这个道具都好啃干净的啊。牛骨髓。嗯，今天这个骨髓卤的巨香啊！把这个肉啃掉，省得你们老说我不换道具。这个是骨头头，呀，这个骨头有点黑呢。哎，来一大块，一挖这玩意儿老过瘾了。这个不用挖了，掉出来。还有一个。嗯。今天这两个巨好吃，这俩应该是一个牛的，这仨应该是一个牛的，吃起来没那么新鲜。你看他俩一个色，真是他仨一个色，他仨一个色，这三块老香了。辣酱牛窝果，这是牛骨身上最香的一块脂肪，这酱是真好吃，一点都不咸，多抹一点。
大口的花生跟这个牛油骨嚼到一起。哎呀，我妈今天炖的牛油骨真香。来几块猪肥肥。猪肥大果冻，猪肉渣，真香啊！这玩意儿。小肥渣，这玩意儿上火锅煮螺蛳粉的时候放了一点，哎呀，老香了。